们的老朋友佳佳。妞妞，我们这边连续下了3、4天的雨，不知道你们那边的天气怎么样啊？像这种天气啊，变幻无穷，气候呢不稳定，狗狗呢会出现咳嗽或者是窝咳。那么我们应该怎么用药呢？前期是我们先要了解咱们的狗狗到底是咳嗽呢，还是窝咳。那么它们两个有什么区别呢？咳嗽呢，就是狗狗感冒了，有时候也就是说单纯的咳嗽。那么窝咳有什么症状呢？狗狗会出现干呕，然后就一直咳，或者是受到凉风，然后它就会咳嗽，然后一兴奋的话也会咳嗽。平时呢好好的。还有一个就是咳嗽的时候，就肚子就感觉那个肺部呼哧呼哧在动，这个呢就是窝咳。你们一定要认准啊！因为有的人感觉他们狗狗是感冒了，就用感冒药来给狗狗治疗，吃了3、4天的药以后，没有一点反应，不但没有反应啊，狗狗的病情还加重。那么窝咳应该怎么用药？我们可以用阿莫西林克拉韦酸钾胶囊加上那个科特林胶囊，1天2次，1次就是说各1粒啊，1天2次，早晚各1次就可以。连续服上5、6天或者是1个星期，然后观察情况。如果说咱们的狗狗稍微严重一点，我们可以1天3次，1次1粒啊，记住了吗？这个很实用的啊。还有就是朋友们在养狗的道路上，如果你们有什么迷茫的、不知道的，可以问佳佳啊，我们可以互相学习。还有什么不懂的，可以在下方评论。好啦，本期视频我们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